多高一点，好不好？哦。那样。把你的头抽起来。妹妹太矮。看起厉害。萨瓦迪卡。为什么要这样？因为我们来到泰式按摩。该不会是因为前阵子你也有去泰国吧？我有去泰国哎，我很怀念泰式按摩。泰式按摩，对呀，我们这边就是一间泰式按摩啊。哎，制作单位好贴心哦。对啊。他想说你回来一阵子了，想要勾起你的回忆这样子。对，泰国按摩的回忆。而且我们今天哦，久违的一个找礼物的计划又要现身了。好，现在这个箱子是空的，等到我们录完的时候呢，这箱子里面会放东西。没错。我们要进来找礼物，但是呢，在这之前呢，里面已经有一个很厉害的礼物了。那个人听说是你朋友。哎，你怎么知道？不会吧？那今天就是双人按。想什么？有点大力。没有，我没有在讲什么啦。我只是因为最近也有在研究按摩这件事情。真的？对呀，我在想说，按摩应该要怎么按？啊，你知道我为什么要学按摩？我不知道。这样我才有办法拿捏你的心啊。不是很明白，听不懂。按摩呢，拿捏你的心嘛。对呀，才知道你心里面在想什么。因为你像雾像风又像雨，就是一个谜啊。所以要相处很久才有办法慢慢的掌握到你的想法。OK， 好，那人在里面，那我们就到里面。我们今天不得了了，每次我们做按摩的企划呢，那个点阅都特别的高。真假的？就很奇怪呀，那观众喜欢看人家痛，那人家越痛，他们越快乐。可是我又不是痛，是爽啊，忘了哦，而且你那个声音哦也勾不起人家的快乐。你那声音就很 man 呐。我朋友搞不好是你的菜。你那朋友是属于按下去非常猫叫的那一种吗？他是属于偏嗲的那一种。因为我对你的声音没有期待，还没按我都知道，你按你一箱，哎呀，好疼，好像阿贝哦。我觉得为了那边还没被开发。对，不信对不对？不信等一下你们就知道了。来，我们到里面去。来，萨瓦迪卡，萨瓦迪卡。对呀，你好，来，他怎么不讲话？您好，在服务之前呢，必须做一个诊断啊。请问名字叫做是？彤。好，彤，垃圾桶的桶。日部的彤。幕布嘛，对不对？幕布嘛，对不对？身高请问是几公分？155。一般女生会虚报，那应该就是152的意思。好，来体重请问几公斤？42。一般来讲就是45的意思。好，来三围是31。后面呢？31，一般女生也会虚报，应该就是30D 加的意思。然后呢，来腰24，那应该就是26。然后再来呢，34，那就是35的意思。介绍人是香宝宝，箱子的箱，对。好，那个第一次是几岁的时候？第一次什么？按摩啦，什么？我在帮他做诊断书啊，全部都做。好，最后一定要问完。那请问你全身最敏感的地方是？因为这边有个敏感处，最敏感的部位是在哪里？应该是肩膀。他所以碰你肩膀会怎样？我就会这样。你碰看看。哎，这边还好。没有上里面一点，所以就不行。哎，他会丢呢。哎，我也会的。哎，真的，你弄你自己也会哦。哎，对呀。哎，会呢。敏感处，肩膀。哎，为什么肩膀这个膀就是膀胱的膀嘛？那请问你是谁？我是彤彤。你是彤彤，你为什么要看他？他可能会紧张。泰式按摩了哈，以前有体验过吗？有。那你知道花生去泰国变什么？变性人呐！你不是有去泰国动物园吗？我看你有 po 文。对啊。那你知道那个什么动物最好色？树懒吗？为什么树懒最好色？我不知道啊，感觉像那一类型。树懒不会好色啦，是树懒叫的声音比较难模仿，因为树懒在教室上说，啵啵啵啵，啵啵啵啵啵，
为什么会吐影？你知道吗？那个树上停一只老鹰，老鹰飞走的时候留下几根老鹰毛，被树懒吃到。本来最好色的动物是无尾熊，因为它总是抱树干。后来有一天被小钟发现，还有比那个无尾熊更好色的美洲狮。你们要听听看你现在讲什么？我突然很好奇，那你是干嘛的？我是那个平常有在外拍，然后也有就是做直播。那外拍界你认识一个人叫做瑞希，我认识，是谁？他是超红超红的。哎，你真的认识瑞希哦？我当时是因为瑞希加我好友。那你当时为什么想要认识他？因为我就看他去那个擎天岗上拍了一组照片，我真的觉得跟你太你知道？那擎天岗跟你啊，要不然跟你吵。对，他就拍了一组跟牛的照片。你现在有男朋友吗？没有。哦，那回答这么果断，一定是真的没有。他单身很久了。啊，分手多久了？很久。那一直走不出来，还是你进来了？哎，我又出来了。哎，我又进来了。哎，我又出来了。怎么样呢？我又跳出来了，我又站回去了。那你的择偶对象是什么？我喜欢善良贴心的。哦，这好简单哦，我们这边都蛮善良贴心的。高的还是矮的？还好，就是比我高就好。大的还是小的？年纪吗？我喜欢年纪大的。哦，年纪大的，好。我怎么样？没有，因为现在时机敏感了，很多话话到嘴边又要吞回去。我们等一下要开始进入体验我们泰式按摩，在体验泰式按摩之前呢，必须做一个很严谨的一个前置的工作，你要先做那个足浴足浴对，因为那个在进入按摩之前呢，我们就先让脚泡暖让身体的细胞呢整个都苏醒这样子。好，来，哎，不得了了，马上就有人帮我们服务了。来，进行我们的泰式足浴。哎，这个画面看起来好尊荣哦，像不像古代的皇帝，对不对？然后皇后跟妃子这样子。哎，如果真能这样，真的死而无憾呢。可惜这一切都是幻想而已，因为他们要做的是足疗，这么舒服的事情，为什么我不愿意做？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。我一出生有一个令我爸妈很遗憾的事情。我的脚是蓝色，然后邻居呢都叫我蓝脚哥哥，所以呢我就不方便给大家看的。不过久了也褪色了，颜色比较淡一点，但是脚变大了，所以呢后来他们就改叫我大蓝脚哥哥。不要瞎掰好吗？哎，他们怎么都不会笑。他们可能听不太懂。哦萨瓦迪卡，Where are you come from？ 泰国的。泰国的哪里？泰国我很熟啊，你哪里人？清迈。清迈我去过啊，你没去清迈哦，你去曼谷。我去曼谷。对啊，其实清迈比曼谷好玩，对不对？清迈比曼谷好，环境比较好啦。对呀，哇，这两位大姐她们是正统原汁原味的这个泰国人，所以呢，他们做的这个泰式的足疗呢，一定呢跟平常我们在台湾感受到的不一样。哎，你们都洗完了？对，洗完了。我跟你讲，洗完了哦。现在很重要一件事情，我们终于要正式进入今天的疗程，进行我们的双人指压。好，连香躺好了，我们就现在进行双人指压。怎么样？你感觉怎样？啊？你不要一直笑了，你感觉怎样？我感觉还不错，可是这力道有点。啊，那2人不够，那3人好了，来，你一起来帮忙来。感觉怎么样？力道还不够吗？那4人好了，4人还有另外一个人在那边。可以啊，你可以头抬起来看。好可爱哦！你是不是觉得我们很愚蠢？好好玩哦！哎，这个送你啦。你如果累的时候呢，就改用这个。好，谢谢你。我跟你讲啦，他不要这种指压啦，其实他要的是舒压啦。你要舒压对不对？我要舒压。这样还不能舒压？啊，忘了，请问你的名字，泰文名字叫做是？查尼达。查理啦！千里达哦，千哦，不是仙呐，千里达。千里达。好，我们千里达老师，我跟你讲，你今天压力大了，
我们这个节目林香大概被按摩超过10次，但是呢，他一直在抱怨，他说没有人可以让他叫。那个你是我们那个全台湾最后一张王牌了，如果你不能让他叫，就换你自己要叫。你有没有办法？3、2、1，啪下去他就叫。你有这种东西吗？可以哦。哎，你好厉害哦！你都还没干嘛他就叫了，你真的很厉害，你什么都没动哎。怎么变巫婆啊？好痒哦！你觉得痒啊？它按到我腋下去了啦。我刚按脚就有发现那个这个姐姐，这个姐姐怎样？可是你刚按脚不是这个姐姐哦，不是吗？对，不是。但你现在是舒服的感觉，酸的。他算是很坚强的人了，他怎么样都不会叫。因为我听说林香多倔强，你知道吗？他有一次呢，小时候被卡车压过去，他也不叫。有这种事？不会吧？难道你这边肩膀那么紧？你看，哎，很舒服哎。我们必须要派出大魔王，肖老板，这个任务交给你。我先按他的这个肩颈。好来。到这边比较硬，就是你能不能改用日文来讲？一代的是刚。来，我没有叫你讲，我叫他讲，我听你讲会吐，我听到讲会口的。我刚才吃碗牛肉面，就是一句话，恶心。来，日本人。日本怎么讲？你教他日文怎么讲 ？Kimochi。一代的是刚。一代要叫一代，2代，这边3代。真假的啊？老板按那么痛哦？这边也可以。哎，还有高低音。来。他简直是把它当那个音效玩具，你知道吗 ？OK， 这个是测试一下啦，这个痛感大考验而已啦。真正的泰式按摩折来折去的那一种啊，我们换一张床，让你知道泰式按摩的精髓厉害之处。来，我们就换张床来。哎，这个泰式按摩的精髓，所以泰式按摩最重要在这里。那你的泰文名字呢？卡姆尼，卡莫尼，好好听哦。卡莫尼在泰文的意思是什么？就是亮亮的上面，哦，星星吗？对。哦，就是上面亮亮的东西，这样。它下面黑黑的是。下面没有。地狱呀，下面黑黑的啊。拿出你最厉害的功夫。好，没问题，好不好？好可怕。你不能让他叫，不是只有你一个人输，全泰国都输了。西夏会认真。他什么都会笑，你拿火烧他，他也是笑。多高一点，好不好？哦。你也不用吓一跳哈，温柔点哈。那样，有没有舒服呢？有真的有舒服吗？有是怎么样的舒服？有伸展的感觉。废话，你知道你一定就被伸展成这样了。这好像摔跤的动作。那你能不能转一边给摄影师拍？这个当艺人真辛苦，在受苦，然后还要看镜头。我每次看这个我都觉得很好笑，就是等到录完以后发现了，他也不是按摩师傅，他只是路边拉来的一个阿婆。你不要每次都想塞这种。这是一段整人的内容。他其实隔壁在卖那个河粉。不要再乱看啦，赶快到右下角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支持威廉神欢乐颂。来换彤彤。那是他的声音还是你的声音？他的声音。我的声音，他可以再给他卡一次吗？来。可以。
哎，真的咔咔咔，对呀，我刚是都没有看到他。你完全没有咔咔咔，你的身体跟猫一样，太柔软了。啊，它硬的跟什么一样，跟铁棍一样。它要把你的头抽起来。妹妹太矮，看起来你会被受苦，还要被嫌矮。高一点，对对对对。头高，对。哦，好好玩哦。这个很赞嘞。它这个是真的舒服了，所以泰式按摩厉害就是在这件事情。哦，哎，你真的筋很软哦。那你怎么熊熊的哦一声？哎，那你如果遇到客人脚很臭怎么办？我们洗好了呢。哦，刚刚有洗过的。哎呀，那鬼也门户洞开。放松1、2、3。林香我感觉也是消面的。没有，它会让你没办法呼吸。拉筋拉筋。溺水的感觉。对，不能呼吸了。我还好，我平常很常拉筋。真的很柔软，但这动作也蛮像丧尸的。不会害怕。他要被踩，他喜欢被你踩，他刚说很舒服。所以给他体验一下被踩的感觉。彤彤，你有没有觉得怪怪的？这个老师很厉害哎，他变成4只脚哎。为什么？现在是3只脚。泰国人最厉害呢，有气一卡啦。这样 OK？ OK。好啦，太感人了啦！哎，我跟你讲哦，今天来这里哦，我们要找一个礼物啊。那个，哎，你朋友很贴心，你知道吗？刚刚我们在一阵忙乱当中，我现在为什么不愿意站起来？因为我脚有点麻。好的，欢乐的时光呢，过得总是特别快。啊，你拿这个要干嘛？哦，这个是要送给，就是这个是下一个来宾来使用的，这是指压卷，然后这个是很舒服的精油按摩，要送给观众抽奖的。太好了，哎，你朋友真的够贴心哎。我们刚忙着在录影，对不对？啊，他已经偷偷帮我们准备好礼物了。这个是送给下一位嘉宾嘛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要送给观众。那你觉得应该怎么样送观众会比较好？如果是在下面留言，然后我们要按赞吗？对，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子。刚刚讲的说按赞、留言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对。然后呢，说1句你对彤彤的感觉，说1句哈，2句也可以啦，10句也可以，就是想办法让彤彤在看留言的时候留下深刻的印象啊，让彤彤选出3位好幸运的这个我们观众呢可以得到，这不是折价哦，有的店家很没诚意，有没有？给人家折价券，啊，我们这个就是凭券是完全免费的哦，2个小时免费直接抵用，免费的油压，对，好 ，OK， 这里知道该怎么做了哦。好，再次谢谢我们彤彤，谢谢，希望你越来越好。OK， 那我们下次见喽 ，See you together forever。拜拜。你知道牛为什么不能去北极，你知道吗？不背了。哎呀，这个啊，这不是奶茶笑话。奶茶是笑话是什么？那个早餐店上面都会。你讲了一个奶茶笑话。我是从小钟那边听来的，原来小钟也是看奶茶。那我还在那边辛辛苦苦在那边查网路，那以后我就去吃早餐就好了。